有辆摩托车，干点事儿就是方便。清神的海滩溜一溜，骑着摩托车顺着沿海线的沙滩转一转，看一看这附近都有什么好东西。木龙达瓦的沙滩还是很大的，这边就一点，小渔船特别多，但是他们这边大鱼少，都是一些小鱼，每艘船上都是一些小网。咱们过去看一看。安扣了。安扣了。哎，不是给。哟，这家伙大呀！我操，这么大！咦，我操，哪个？哎这，几笔可以忙干了？几个？几笔？几笔？那都。啊那哦，网抓的。欧听诺。那我们去弄一个哟。哎，我衣服。我的。加币。啊，来一个。加币。啊，加币。少嘎子。大唱个加币，嘛都嘎子嘎了。还是是嘎个子？是嘎个。七七谁嘎？七谁嘎？3000块钱买了几个海螺。这地方的船都没翻呢。哎，哦，它都是那种小帆，我知道了。看，远处那一种，它这都是小鱼，大鱼也抓不到了。哎，渔业资源也匮乏了，但是也不少啊。摩托车放在这里，然后进村子里检查看。小赖吗？一怒宝宝。啊，这地方的房子也不太好啊，都比较破，可能都是临时居住的地方。人多，这个资源就匮乏。这也是个屋，那都是个屋，这就是晚上就是睡觉。估计跟我一样是个光棍汉。这个渔村的设施太不完善了，也太简单了，不适合在这里，得找一个房子像房子的地方住，那舒服一点的渔村呢。像以前那些渔村，有一间房子，有一张床，像那么回事儿啊。哎呀，今天晚上还好有海螺吃了，也没白来，回去了暂时。天是那么蓝呐，是多蓝呐！天是那么蓝呐，地是那么光。哎，回去了。也别说没有大鱼，一个鲨鱼嘛。好问呢。一怒啊，咋咋？去干嘛的？尖吻鲨。这个。呀。这个。你呢呢？你呢呢？这个。这个。你呢？呀，没事，没事，沙里。河豚，我操，白了烂了啊！伞都破掉了。掐一下脸。看到我这儿干啥？老盯着我看，看啥看？啊，no看了米啥？啊，no看了米啥？给你啊！不要，哈哈，亲密了。这是他整的小螺，这什么螺？这螺啊，有卖的，扎手。这么小的他也抓上来了。
还有肉呢。哎呀妈，死了。这玩意儿直接就死了。嗯，what is what is？ 我不要，违法，去买的。哎妈，来，啊，给你，去。都是鱼子啊。这要钱都很正常，你看跟着一群人，都跟你要付了。你敢给钱？给一个钱一直跟着你好远，一直跟我要钱，跟了这么远，可千万不能给啊！一给传出去之后，你以后在这里一来就天天被围观。穿多说吧。星星在闪耀，梦中妈妈的脸。是不是可以牵你的手呢？从来没有这样要求。把我的悲伤。难免有杂念，道义放两旁，百里自百中间，一怒为红颜，多少同林鸟，已成分飞燕。何必苦恋？爱人不见了，向谁去喊冤？问你何时曾看见这世界为了人们改变？有了梦寐以求的容颜，是否就算是拥有春天？